另外，在菲律宾的东方海面这个地方，就是目前今天早上8点刚形成的第7号台风范斯高的位置。我们预估这个台风它未来会有稍微增强，但是它幅度它的空间并不是太大的情形，持续向西北的方向移动，来到琉球的南方海面。另外，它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，可能在24号的下半天到25号的时候，相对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。到时候受到台风外围云系的影响，它会带来一些比较偏北到东北风的情形。因此，在24号的下半天到25号这段时间，北部地区它的下雨的情况相对来说是会比较明显，因为天气也比较不稳定。中南部地区也要注意，可能午后的时候有些比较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。台风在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，它的强度可能会再稍微减弱一点，主要它这边的环境并不是有利于它持续发展。来减弱的过程当中，之后再向西移到中国的内陆这一带。看一下，我们刚刚提到24到25号这段时间，台风是离我们相对是比较近的时间，因为24的时候，台风已经来到琉球南方海面，逐渐这样向西北移动的过程，来到25号晚间，来到台湾北方海面跟东海南部这个地方。26的它持续向西移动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刚刚一直提到，我们要观察在25号的下半天到26号这段时间，这个台风减弱的速度会是如何。当然，以目前的路径来看的话，现在目前发警报的几率相对是比较低。不过，它未来如果它的减弱的速度比较慢，或它的路径有在稍微偏南一点点，可能在针对马祖地区这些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，会不会有发布警报的可能性。在今天来说，整体的下雨相对过去几天还有未来几天是比较零星一点的，主要就是北部地区因为偏东风或东北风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特别要注意午后的时候嘉义以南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。晚上的时候其实可以看到下雨的情况相对缓和下来，不过北台湾的下雨，尤其在桃园以北或新竹以北跟宜兰这地方下雨情况，下雨的几率相对来说还是比较高一点的。而在24到25的时候，我们刚刚提到台风相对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来到琉球南方海面，并且持续向西北的方向移动。在25号的晚间会来到台湾北方的海面跟东海南部的近海这个地方。因此到时候在24到25的时候，带来比较偏北风或西北风的情形，北台湾下雨情况，基隆北岸北部地区要注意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情形。中午过后，午后雷阵雨的情形也会比较大，会放在中南部地区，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在天气上面的变化。到26到27的时候，预计这个台风它的强度会稍微减弱，并且向西持续移动进到中国的附近。那我们到时候会持续观察，在25号到26号这个过程当中，它在强度减弱的速度跟时间点，还有以及它未来它在行经我们台湾北部海面、东北部海面这个行经的过程当中，它的强度有没有在持续偏南的情形，这是我们要持续密切观察的。而到26、27的时候，因为它持续向西移动，到时候总会比较偏西风，甚至在西南风的情形，所以26、27、28、29到时候整体来看还是受到低压带的影响，偏西风、西南风，西半部天气相对是比较不稳定一点点的，要注意有一些局部比较大的发生机会。而至于台湾今天的浪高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左上角代表是监测的潮高。今天在嘉义以南，其实因为都受到天文大潮的影响，在早上8点的时候，整个潮位是相对比较偏高的，沿海地区要注意海水倒灌或局部积淹水的情况。而至于长浪的部分的话，今天在弥陀跟小琉球还有青美浮标都有观测到长浪，大家到海边活动还是要特别注意安全。